欢迎来到小草爱动物。今天我们要说的是，猫咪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午后的阳光洒进窗边，一只灰白相间的小猫叫咪咪，它正窝在温暖的地毯上，它的眼睛半眯着，尾巴轻轻地摆动，嘴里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。这时候，有一只刚从树枝上飞下来的小鸟，它叫啾啾，它就歪着头问咪咪：“你在唱歌吗？那个声音听起来好像你在哼歌哦。”咪咪伸了一个懒腰，笑眯眯地回答说：“不是唱歌啦，这是我们猫咪的呼噜声。”啾啾很好奇地说：“呼噜声？那是什么啊？”咪咪舔舔它的爪子说：“那是一种我们猫咪专属的声音哦。当我觉得快乐、放松，或者是被人爱的时候，就会不自觉地发出来，像这样咕噜咕噜，声音又响起来了。”啾啾听着听着，觉得心里好温暖哦，就说：“原来呼噜声这么温柔啊！”咪咪得意地说：“没错，这是我们幸福之歌。”喵！当我被摸摸头、被抱，或者是在阳光里面打盹的时候，我都会打呼噜，那代表我觉得安全又快乐。呼噜声就像是我们猫咪在说：“我很开心。”啾啾笑着说：“哦，那我懂了。就像我开心的时候也会啾啾啾啾啾啾的叫一样咯。”咪咪说：“对呀，只是你唱的是歌，我唱的是呼噜呼噜交响曲。”啾啾又小声地问：“那你是什么时候学会打呼噜的呀？”咪咪想了一想说：“很久很久以前哦，我还是一只很小很小的猫咪的时候，那时候我的眼睛都还没有睁开，我就已经会打呼噜了呢。”啾啾说：“啊，这么小的时候你就会打呼噜咯？那你怎么知道要发出这种声音呢？”咪咪说：“因为那是我们猫咪和我们妈妈的心语呀。当我们还是很小很小猫咪，还看不到这个世界的时候，就靠着这种呼噜声和妈妈沟通哦。我在打呼噜，是在告诉妈妈，我在这里，你不要离开我哦。那妈妈也会回我呼噜呼噜声，告诉我说：乖宝贝，妈妈在你旁边。”啾啾听着以后说：“哇哦，这好感人哦！原来呼噜声还代表我爱你的意思哦。”咪咪说：“对呀，我们猫咪不太会说话，但是我们就是用这种方式来表达爱哟。有时候呼噜呼噜声比喵喵的叫声还要温柔呢。”这时候树丛后面跑出了一只小松鼠，叫蹦蹦，它手上还抱着一颗橡果，说：“你们在聊什么啊？我听到呼噜呼噜，好像肚子饿的声音哦。”咪咪说：“哈哈，那也没错啦，
因为有时候我打呼噜真的就是想要吃东西啦。啾啾傻眼地说，哈，打呼噜还能讨吃的东西哟？咪咪说，当然啦，我们有时候会发出一种特别的呼噜声，然后那里面会混着一点高音，听起来就像猫咪在说喵，可以给我一点食物吗？人类一听到就会笑，然后就会端出罐罐或者是零食给我们，那是我的小秘密哦。蹦蹦忍不住的笑说，你好聪明哦。他也张大嘴巴想要学咪咪咕噜咕噜，结果他一个气泡卡在喉咙里面，咳得他满脸通红。咪咪说，呼噜声不是从喉咙硬挤出来的啦，那是从我们胸口里自然发出来的，就像从心里发出来的声音。啾啾就拍着蹦蹦的背说，你还是去吃你的橡果就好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天空忽然暗了下来，乌云压得低低的，突然一声巨响，轰隆！蹦蹦吓得跳起来，啾啾飞回树上，而咪咪全身僵住，瞳孔放大，尾巴紧紧地夹着。啾啾问说，咪咪，你怎么也在打呼噜啊？你不是说呼噜代表开心吗？咪咪抖着声音回答说，这次不一样啦，我有一点害怕，所以就用呼噜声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啾啾说，哦，原来呼噜声还能帮你自己变勇敢呐。咪咪说，是啊，有时候我痛、紧张，或者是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，我就会用呼噜声来安慰我自己。那个声音能让我觉得没事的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那就是我们猫咪的小魔法哦。啾啾飞下来陪它，蹦蹦也跳过去说，没关系，我们一起来陪你。咪咪笑了，它的呼噜声也慢慢变温柔，变得很轻。几天之后，咪咪要去兽医院打预防针了。啾啾和蹦蹦陪他一起去。咪咪一到正台就开始打呼噜。啾啾说，你不怕打针吗？咪咪抖了一下说，其实有一点怕呢，但是我在用我的呼噜声安抚我自己。有时候我们生病、受伤或者是害怕的时候，也会靠呼噜声让自己冷静下来哦。兽医叔叔摸着咪咪的头笑了笑说，哇，咪咪你真勇敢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呼噜声频率大约是25到150赫兹，这种震动不只能让你放轻松，还能帮助骨头长得好，让伤口快一点愈合呢。啾啾听了以后就说，哇，原来咪咪的呼噜声真的有魔法呢。蹦蹦也说，所以你打呼噜的时候，身体也在变健康呢。咪咪很骄傲地说，没错，我的呼噜声
就是我的小小治疗师。回到家以后，啾啾忍不住问说，你有那么多种呼噜声，我怎么分得出来呢？咪咪说，其实很简单呐，你只要观察我的样子就可以了。于是他就示范说，你们看哦，如果我呼噜的时候，眼睛半眯着，尾巴轻轻地摆动，耳朵放松，那就表示我很开心。如果我呼噜的时候，全身缩着，耳朵往后，眼神很紧张，那就代表我在害怕或者是不舒服。所以呀，呼噜声要搭配表情一起看，那才是我们猫咪真正的语言哦。啾啾说，原来要看你全部的样子，不能只听声音哦。蹦蹦说，好啦，那我知道了，下次我再听到你的呼噜声，我会先看看你那张脸。咪咪说，你这个家伙真坏。晚上，星星一颗一颗的亮起来，啾啾蜷在树上，蹦蹦窝在叶堆里，而咪咪躺着望着月亮。风轻轻地吹过，它又开始咕噜咕噜了。啾啾就问说，你还在打呼噜呀？咪咪闭着眼睛说，今天很开心，我喜欢和你们聊天，也喜欢有朋友在旁边，这是幸福的呼噜声哦。我在对自己说，今天真好。呼噜声像一阵在夜里飘着一条柔软的棉毯，包住了整个森林，连月亮都弯起嘴角在笑哦。所以呀，当我们猫咪在打呼噜的时候，它有可能代表快乐、安全、放松，想要撒娇讨吃的东西，也有可能是在害怕生病，在自己安抚自己，也有可能是帮助自己在恢复健康。如果想要懂得我们到底是哪一种呼噜声，除了要听我们的声音，也要看我们的表情、姿势还有眼神。呼噜声不只是我们猫咪的呼吸声，更是我们心跳的音乐哦。这个故事到这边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故事，请帮我订阅并按赞。我们下次再见喽。